好，刚刚那个不小心不知道干嘛的，它中断了，所以我又第二次录。好了，没关系，就第二次也比较熟练了。好，先让我，因为讲了大概二十分钟了，我先那个先喝一下水好了。反正录制这个东西的话，就是要有人性一点嘛，有时候讲讲也要喝点水也是应该的。今天夏天蛮热的哦，每天都要吃好几瓶，喝好几瓶啊，不是喝那个，好吧，回到正题，我们来讲解那个 Golem 啊。Golem 的话，我是觉得 Golem 的话，可能还有一点，它是在于高并发上面的话，还有就是网络方面的话 ，server 端的话，后台的话，比较偏向于网络方面的话，服务器方面的话。我觉得 Golem 啊，在也不是因为我现在写很多，只是我现在目前写完聊天室的时候，我还有我这一阵我大概只花两周在学习啦，然后第二周我用这个来写那个 Golem 写成聊天室啦，所以我的资历不是很多，但是我先讲一下我的看法，是 Golem 上面的哈，在台湾的话，我发现到就是说稍微冷门一点。但是没有 Python 来的多，因为 Python 的话比较讲求它是比 Golem 还简单一点，这是 不可否认的，不然的话比较容易上手，我也是觉得比较容易上手，它的很多指令那个，但是它有一些那个 Python 的话，有一些它自己看出来它自己定出来的东西啊，有时候我学了很久的这种程式语言啊，这个二十年左右的程式语言的话，再去看它，有时候有点不习惯，所以我最近我才会看到 Golem 思考，就是说因为要走向网络方面的话，我想说连 server 端的那种，就是说比如说像那个 Apache 这个东西的话，还有那个负载的网络负载比较底层一点的话，我想用，我思索了好几遍哦，不能交给第三方的程式，我想说自己。看，后来想到说用 Golem 可不可以实现？我发现到有一些资料，他们上面是说可以。目前是因为我学的第二周啦，所以我将来的话，如果走向到那一边的时候，我会把一些我学到的东西啊，我实践出来，我看到的啊，我再把它分享给大家。Python 它比较偏向于人工智慧方面，就是说机器。深度学习啦，然后深度学习以及机器学习，这还有一个影像辨识，就是说比较偏向，还有一个大数据的分析。你是说他们那几个东西不要求是说我的效率，还有我的快比慢，反正还有我机器到底我能是不是成本的问题，他不考虑这个。他只考虑说我的工程人员可不可以找到比较便宜，你懂我意思吧？因为小公司嘛，我如果说找到 Golem 这个东西的话，他要花很多时间。Golem 不要想说他的学习上限，但是你如果学深一点的时候，你还是需要懂他比较低的东西 ，detail 的东西。尤其是你看那个 Java 嘛，他的越深的话，他学习曲线是越难，所以为什么会？你有一些东西啊，为什么是说比较偏的时候加起来的时候复合，比如说我偏好几个领域的时候，为什么加起来它的职位会比较便宜，你如果一个 PHP 的话，如果说单一啦，不要讲说它做的工作内容，如果说它做一个网站后台的话， PHP 会不会比那个 Golem 多一点钱，完全取决于它做的工作内容的客户群群。如果Golem购入群，如果一个是说抢票性质，比如说我瞬间有几百万人在用的时候，我跟你讲，绝对Golem的薪资绝对会比大于 PHP。台湾的话，因为用户人数总任务人数没有大陆那么多的人，所以我找很多资料都是来自于Golem这个资料都来自于对岸，他很多资料他们的在实践都比较。比较深的
那个龙溪的时候，都是大陆比较多。我觉得就是在于这个环境的问题，所以我今天有看一下那个前线百分百，他们都对于那个其实不用看，这几年来啦，也不用不一定要看啦，但是他们一直在，不只是前线百分百，还有一些财经，他们是讲说一些科技股啊那些的，还有云端的啊，我就是比如 Google 嘛，好不好 ？Facebook 嘛，阿帕奇不是阿帕奇啦，阿玛苏啦，就是还有亚马逊啦、微软。Zoom,GOM 啦、那个什么视讯的啦，你在他们的共同性来自于是什么？我如果是比如 FB 好了啦，你说 PHP 可不可以？可以，但是你要做调校的时候，然后再加上一些成本的问题的时候，那是不是用 Golang 写出来的东西，它使用的机器权会比较少一点，然后它成本会比较加起来啦。但你如果要，你必须有这种规模，你才会加起来成本才会比较节约。但如果是说你小公司啦，你一天如果十几个客人啦，那我跟你讲 PHP 就够了啦，一天十几个客人或者是百来一个客人，一千个客人以下，我不知道这种那个，因为我到时我只是假设而已哦。客户群少的话，客户人数少的时候，那你用 PHP 的话，对于一个小公司来讲，那 PHP 会的人多了，那为什么不找 PHP？ 好，我聊了这么多，就是告诉大家说，你在学习哪些语言的时候，为什么台湾有些东西会偏向那一些，这是环境的问题啦。好，那我刚刚讲一大堆那些东西，那只是我的题外话啦。好，我看我也录了蛮多了，没关系，我进入主题好了。那刚刚那些如果有些人不要听的话，就跳过去就好了。好，直接那个 YouTube 上面可以那个直接跳过哈。好，我参考资料是这两个，我就不点选那个是内容了。好，我只是参考啦，但是我的内容的话，我是从简单的那个连线的，我目前用到的是这几个嘛，但是本来我想要用通道的，后来发觉到我没办法驾驭它。有一些东西知识的话，理念就是观念上面，还有它里面的我还没打通，我就算了。好，我先讲一下那个 Go Function 了，它是这个以携程方式运行，然后可以提供并发的，这是大陆术语啦，因为很多找资料都是大陆的，算了，反正把它记下来，反正都弹性就好了，不要管说它是怎么用，反正就是并行方式啦，并行执行一个执行序啦，这样就好了。好，我先讲一下简单的那个它的 client 端跟 server 端的沟通好了。好，我刚刚有找到这一个好了，它怎么用的这个东西产生一个主要的叫 hello work， 我就不讲解了，因为这个讲烂掉了，这个网络上很多烂掉的，我不用多讲了，我就讲解那个大概讲解一下，因为这个我怕等一下讲前有些人我也没有听到，它比较简单的，然后一下讲比较难就比较不好。好，这个我就先讲解了，主要层次就这一段嘛，然后我就讲解一下这个意思是说我启动聆听，这是 server 端的然后假设有错误的话我就印出来，好，其实这一段是有点不大对，为什么知道吗？你都聆听有问题了，你为什么还要坚决的做下去？所以这一段的话，我不知道这一段是不是可行性，不过我晚一点的时候我测试一下它这一段程式嘛，如果有错误的话，是不是他会跳离，还是他会继续再执行他？但是我以我的概念来讲，他这个车子 do for 啊，没关系，我继续讲解这个东西的话这个东西就是说我如果是这个 main 结束的时候，我这个东西的话，我就把刚刚的那个这个聆听的这个段这个就把它关闭掉。好，接下来就是我的 do 会回圈，这是
这个是 Golang 他的新语法啦、哦、然后我就接受使用者连线，客户端那边连线嘛，我就这边一个连线，这是两个错误讯息，然后就说如果有错误讯息的话，我就跳离这个，我就下一个，我就处理下一个连接线，一样回到这个 for 回圈的开始，就是这一个，它这个这一段的意思啦。你有没有注意到它这个关闭的东西，它是放了，就是说它没有错误的时候放了最后一段，这是意思是说，他希望是说我只送出他连完线的时候，我只送给他一个这个东西，然后再关闭。我不建议这样子做啦，因为有可能说他还没有送完了，他就执行这一段。我也建议类似，哦，这样不行。因为它这个回圈的话，它是这个东西是执行这个主要的啊、哦，那这个它这个是对的。等一下，我看一下我的程式嘛，因为我是就原谅一下我，对，没错啊，我这边的话是这样子去做，没关系，我回去的时候，我晚一点的时候我再确认一下这一段。然后因为我下一次我有 VUE， 我到时候再讲一下它整个完全的这个观念。因为我发觉到这个东西应该是说，应该类似这个东西，就是说我接受它的连线了，我应该等它回圈做完的时候我把它关闭掉。但是这个有一点的奇怪，就是说等一下我会查，我没有，干脆我现在就查一下好了。这个东西不好做，等一下哦。照理讲，刚才是那个啊，那就对了。那我这个边可能会造成，就是说，如果连线多了，它关闭了，然后但是它一定要整个哦，那这样子的话，这个会有问题。如果说它有1万个的时候，那我必须要等到。我这个结束的时候，我这个才会关闭掉。这个东西可能会产生这个问题啊，这个会有问题，这个会有问题。这个我晚一点的时候，我再写一个简单的测试这个东西，看看它是不是这个回圈完是会关闭，还是这个 main 这个函数调用完之后它才关闭。好，没关系，因为我不好意思，我第二周写的，我先暂时那个先跳过，晚一点的时候我再我下一次的那个 view 的版本的时候我再把它修正好了。好，我们讲解一下那个它的沟通指令。沟通指令的话啊，就是 client 端跟 server 端沟通指令有4个，好，第5个的话其他就是不合法。那如果说你是跟你 client 端的时候，你上线的时候，你一定是发送name 我是谁，那冒号就是没用 name 前面是他的指令名称，然后冒号谁哪个使用者。好，那上线清单就是我要求是说我上线了，我想知道到底有哪些人上线了。好，就是他指令，然后冒号谁要的，这是谁要的。
好，那离开的话就是 QUIT 就是指令，然后冒号谁离开了，谁离开了，然后聊天信息就是说，就是 NSG 是关键字的那个指令，然后谁，就是说谁，第一个人就是使用者一要发送给使用者二，就是使用者一要告诉使用者二他的这个内容，所以用冒号来分隔，就是这一些指令。好，指令这个要先要懂，因为我是用这样定义的，当然你可以用其他的方式，或者是江神的那一些的其他的方式去做，因为我是用打算这样子冒号，这样子用可序化的方式去一串先做完就好了，当然你可以用逗号什么方式去分隔，随便你们做，但是自己定义好就好了，因为这个东西是我自己定义它 client 端 server 之间连线的方式。好，另外一个是我可以做到，就是说我不只是可以做到一对一，也可以做到一对多，也就是说我这边如果是使用者是 O， 好，O 的话就是使用者一，如果是 O 的话，也就是说这边是 AL 的时候，我写错了，这边啦，使用者二啦，使用者二 AL 的时候，代表说我是对所有人广播，有没有？谁对他去做一个广播？好，那广播的时候我就会广播的时候之前的话我一定要加入一个连线词，也就是 map 这个东西。好，这个语法等一下那个会讲解到，程式会语法讲解到。然后接下来是异常处理，就是说它连线之间的话它会有一些异常处理。好，我简单化好了啦，大部分异常的话都是网路的异常啦，网路上的异常。好，那怎么处理的话，就好像比如说我这个东西它比较常见，怎么处理？好，等一下会有一个 client 端的那个 server 会讲解一下。好，来，我们来讲解一下那个先不要讲程式好了，我先讲解那个他们怎么真实的去运作，然后再去讲解程式，就是说实作啦，就是说他已经实际的界面怎么用，这样子的话，等一下的话，我再讲解程式，为大家会比较了解。好，我先开一下那个视窗，我已经开了。好，一、二、三，好，假设这个东西是 server 执行 ，OK，server 01执行，好，这个启动了哦。好，告诉我们，然后我们假设它是第一个，这是执行档名称，然后这个是第一个使用者。好，假设我第一个使用者是 Eric 进入，然后这是第二个使用者。好，然后这时候我稍微讲解一下哈，你第一个使用者进入的时候它会出现，就是说因为其他使用者还没有进入嘛，所以它是第一个使用者进入，然后它就会出现，就是说这上面就是说我连哪一个使用连线嘛，因为是同一台电脑上测试的，等一下如果是不是的话，它这应该 IP 是不一样的。然后接下来就是告诉这是 server 的讯息哦，这边是 server 哦，这个第一个这个东西 commander 是 server 哦，然后是你看嘛，我这边是的话是告诉我这边使用者嘛，client端使用者是说你下达指令是这一些啦，好，也就是这边的东西啦哈。然后你下达它，然后它就你因为我输入就是说我是 Eric 嘛，然后就告诉你指令要这么下，等一下你的指令要这么下，然后就 server 那边接受到是说我这边
艾利克加入嘛，我就对所有人告诉我说有谁上线了，然后因为艾利克是上线了嘛，我本身我就知道我是艾利克上线了，我干嘛要这样子，所以我就稍微server 那边程式嘛，我稍微有点改变，就是说我就会说如果是其他人就是上线，然后如果是 Eric 的话，本身自己的话，那就改成就是欢迎 Eric， 然后顺便就送出那个上线清单了，这应该是上线清单。好，目前只有 Eric 上线。好，然后接下来这个东西就是第二个连线，我们到第二个连线。 OK， 我们开起来，假设 JOE 哈，有没有看到？等一下啊，因为好 JOE， 你看欢迎他嘛，对不对？欢迎他。好，然后这时候我开启第三个 ，OK， 输密，好，输密，我输入一个输密 ，Enter 下去，你看他就会告诉他说，因为输密上线了嘛，对不对？苏密加入连，那第二 server 第二个动作就是他会对所有人去广播，然后第一个他应该是广播，就是说所有人广播，第一个是他这个是你看嘛，他三这个刚刚我讲的是说你看嘛，系统对就说苏密上线了系统对苏密说欢迎苏密。好，第三个因为有三个人嘛，苏密，然后 Eric 说苏密上线了，为什么中间的那个欢迎为什么是欢迎不是苏密上线呢？因为苏密是同一个人，好，苏密是上线的人，好，所以他不需要跟他讲说苏密上线的，所以我刚才已经讲过了。好，我们来啊，等一下，好，这样可以了。好，你看嘛，所以他这个刚才因为有移动上下，所以他刚刚遮住了，我就刚刚按 Enter 他就出现了。好，因为 Command 问题啦，所以他你看嘛，有没有就跟那个苏密上线嘛，这那个现在我下达那个指令啊，就是告诉所有人啊打一个招呼 AL 有没有 AL 告诉大家好，这个指令就是说我刚才不是说因为我下达其实是应该这样子啦，这个东西其实是因为我在 Clear 端的时候它会组合的指令啦，这个是，但是我真实输入的时候我不需要这么多，我真实输入的时候我其实是 AL， 我是对谁发送，然后大家好加好，可是 Clear 端的话真实要发给那个 server 的时候它会组合一个那个指令，那个指令的话就是说它会组合一个 NS， 那个就是说 Eric， 然后对所有人发送大家好，是这样子，这是程式的概念啦，其实我输入是这个，你看哦，一二三，然后你看哦，这个东西我对大家好的时候按一下它，你看哦，他就广播对大家广播，自己不用广播了，因为 我自己就知道，我就说大家好了，我怎么会还回应我是大家好？那应该是系统告诉你说我已经大家已经收到，但是我这一段没有写，所以就是说就说大家好，你有没有看到 Eric 告诉你说大家好，然后这个 server 这边就广播给那个就是说Eric 要送给
那个有没有箭头嘛？箭头把资料传送给他，枢密告诉大家好，有没有看到？艾利克告诉枢密说啊，大家好。那这时候，那枢密就说啊，好啊，艾利克。然后就写答艾利克啊。那这个是私聊哦。那其实你也可以对大家说哦，这样子。多点。这意思是说大家都可以看得到。有没有？这就可以大家就知道这是多对多的聊天室。也就是说你要针对大家都就在那边聊天的时候，大家一起聊天的时候，那你就是前面要加 AL 冒号，然后 Eric 逗号大家好，你看他这边就会好。然后比如我这个枢密就说，有没有？我就是你聚在一起的时候，你就前面就加 AL 啊，这样大家就是聚在一个房间的时候，你一讲话，比如说你在 Seven 一家店啊，一讲话，你隔壁的人就听得到了，那就是聊天室，知道吗？所以你就下指令就 AL 哦，你下去，你看有没有？苏密，好啊 ，Eric， 好久不见，然后这边也一样，他是这样子。如果是你要私聊的时候，比如说我要私聊，比如我私聊 Eric。你今天过得如何？这样子 ，Eric， 有没有 ？Eric， 你今天过得如何？然后就是 就问 Eric 说，哎，你今天过得好如何？你看有没有 ？Joe 发送给 Eric 说今天过得如何？但为什么这边没有？这个意思是说 ，AL 就代表所有人 ，Eric 就代表是其中一个使用者。那如果说我要跟舅聊天怎么办？舅，我等一下跟你私聊，好，私聊 ，OK， 私那个私好像不见了，这样好了，私就好了。这个打错了，为什么？就我应该打到这边才对，因为你看我本身是救了，我等一下跟你私聊救，然后就系统跟他讲说，系统就主角他就告诉说，系统告诉救说不可以传送给自己哦，然后其实是要打枢密好了啦，我打枢密好了，枢密，等一下是怎么样？所以你看就。发送给枢密说等一下私聊，你看他这里有没有就这边有，他说那就这时候你就回枢密就说 OK 有没有，好，一样，我这边又打错了，不是应该那个好 OK 这样子，然后你这边就是 OK， 你看这方是不是很顺，因为这个是那个豆子底下指令啦，他那个我这个是一行一行的指令，所以我没办法去做到更复杂的，除非我去找那个第三方套件，好，所以我如果所以才会出现这种那个的错误，好，没关系，这个、到时候有 VOE 的时候，我再把它给大家看一下那个方式，可能会用简单的做好了，不要走那么复杂的。因为我主要是要理解这个东西它产品，然后渐渐的变比较那个好。那你如果要离开的话，怎么离开？比如说我这边离开 QUIT， 你看到 QIT 我离开了，对不对 ？QIT 的话离开，枢密离开了，这不是 server 传送的哦，这是那 client 端里面它发送的。然后这时候。你看哦，他就对所有人广播嘛，他就说枢密对所有人广播，这应该是这边一定要改啦，这个边不对，你要改成个人，改成 Eric， 你看告诉他这个是那个错误，算了啦，等下一个版本再来改。
然后他第二个人是也不应该 AI 啦，第二个应该是那个舅啦，啊，应该是对舅说离开聊天室了啊、哦，那个那你这边看有没有苏密离开聊天室了、哦，有没有？这边断线的话，告诉我说他是哪个 IP 断掉的，好、啊，连线的那个 port 断掉的，好、啊，这边我也离开好了，有没有离开了？这边离开了，有没有？error 这个要改了，这个语法没有对。等一下我看一下那个还有没有其他要讲解的。哦对，我忘记讲解一个了。比如说我先把它关掉。比如说我要想要知道目前剩下有哪几个人，我就打 user list， 那他就会知道，他会告诉你说目前线上有多少人。好，就这样讲解，这很简单。好，那我现在来讲解一下那个 server 方面的程式码。好，这是引用的那个 library 啊，那些包啦啊。那目前我要用的就是位置啊，是可乐端port。等一下喝一下水。好，这边是宣告那个连线池。大概先到连线前，顺便就告诉他那个要制造的那个啊分贝的那个空间啦、啊，因为 make 就是一个封，前面是宣告，后面是给他空一个空间啊，实际的占用的空间。接下来就我先这边就是说串起来嘛，然后我就是要。这是它的语法啦，你就把它就是说IP 跟那个 port 然后把它传进去，它你现在是要用你要执行是 TCP 啦，哦这个诶刚刚我讲说这个有错误应该要离开的，我自己也没写到这个，我原来可能算了，这个东西的话我到时候去研究它是不是应该要再加了一个 return， 不要执行下一个没关系，就是说随后它到时候有会关闭，然后这个它启动了要提示一下，然后这边是那个有连线进来的时候我就执行，然后我就把它放入一个那个执行区那一边嘛，让它执行一下。好，接下来我们就讲解到它底下的，看一下，就大概是这么多啦。写的程式的话，就这里啦。好，就是它，你就把它丢到一个并发那边，好，这样子。好，不然的话，你这边的话会卡住。所以你连完的时候，因为有一些动作可能会做比较久，所以你要用这个 Go function， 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好，那你传入了就用它的那个连线的。好，接下来这几个把它提示一下，它有连线，它是哪个 IP 进来跟 port， 然后开始的时候先读取它客户端是不是有讯息，好，因为我这边也讲解到它会发送这些讯息，它如果登录的时候会发送一些讯息，那整个流程的话应该是说我先连完线的时候连上线，这时候就是登录嘛，也就是打入昵称啦，昵称，接下来就是发送讯息，最后是离开这样子，它整个流程是这样子。所以第二步的话是登录昵称，登录昵称的时候，那我就是要，也就是这个它会收到这个指令嘛，所以我这边的话就是要先接收它，哦，接收它。接收它的时候，就是它有一个 for 回圈，我一直读取那个资料，读取
这个资料，读取这个资料的时候，也就是说我这边读取完这个很大的，这样一直到这边最后面，它就一直在读，就对了。一直的读取之后，它有回送来，也就是说做一个回圈，做这几个这个动作，我说它持续就一直在跑，就对了。这些指令，然后有没有看到先读取，先判断说，因为是我一开始嘛，先读取嘛，对不对？先读取。然后看它传送的话，它的格式是什么？不过这方面应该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是说我没有先登录，但我先发讯息呢？这会有错误，所以的话，它应该是说这边的回圈的话，没关系，我先讲解好了啦。其实应该是说我好了，我先不管它了，我就照它那个流程啊，反正我就先这个回圈里面做什么动作，我就加入它。比如说我加入聊天室，好，我就会对所有人广播，有没有这一段有没有加入，就是 man 嘛，好。他加入聊天室对所有人广播，你看有没有看到，你看有些人是对他说我是上线，另外一个人是欢迎，但是对所有人广播。那另外一个是，如果是说我上线的时候，我要知道说有哪些人上线，我好跟大家去讲话，所以这边是告诉他说，告诉可爱团说我有哪些人是上线的。好，这边是发讯息，他发讯息的时候，他有分第一个是分所有人广播，第二个是特定人士，也就是一对一去广播，有没有？然后我怕那因为他的讯息他随便乱打，所以我先这边会先检查你的讯息是不是符合我，你可爱端那边是发送长度是四个一二三四，是不是？不是的话，我就告诉你说你指定输入错误了。然后这边的话是所有人广播，好，自己不广播啦，所以是这一段的话会主角掉自己。然后这边的话啊，我告诉大家，就是特定人士的时候，一对一的话啊，我是禁止不可以传送给自己啦。好，所以像微信的话，它是可以传给自己啦，啊。微信是可以啦，但是像那个 LINE 的话就没办法传，自己传给自己的。好，这边是 QYT 离开的时候，好，我一样对所有人广播，自己就不用广播了。因为那边就直接离线了，所以他就不用广播这一段了，就是主角了。他因为那边，等一下我会告诉你说，我那边离开为什么他不用广播，是因为他会是直接断线。然后这边的话比较有趣，就是说我离开的时候我要删除那个连线词，然后这边的话我没有写，但是我这边是注解说你可以写入。然后这边我再跳回去那个加入那个使用者那一边。有没有加入使用者的是连线词这边蛮重要的。那他这边的字串的话是用在是他的昵称，你有没有看到 name 码01，也就是说我回到这边来 name 冒号使用者，也就是说这边是字串的这是阵列的第一个嘛，就是在勾勒里面它是零啦、啊、好，然后这是一，就是第零个阵列，第二个阵列，好，把第一个啦，我看一下啊，切换回来，然后大概上 server 我就这样讲解完毕，我就讲解一下 client 端。client 端的话，来讲解。
加入通道了，后来我把它那个没有用了，但是有部分程式我会有弄到，比较主要的那个通道的沟通，函数通道的那个沟通，我已经把它注解掉，所以它暂时是真正是没有作用了啊。我先那个，好，因为你 client 端的话，你跟它连线的话，它是用这个指令，你看哦。Server 的话是要先聆听，然后再接受，所以他们的不同之别就是在于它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是，你看 ，DIAL 好像是打电话的意思。你下这一段，还没，因为讲到现在已经是快三点了，所以想要打瞌睡。你看的连线失败了，我这边就中断了。那接下来就是这边，你看。它服务器启动中了，启动了，这边应该启动了啦，不是启动中了。然后这边就是它关闭连线端子，然后就就是这告诉他说，我的那个执行就是。读取一直读取的意思，它的函数就一直在读取，我只是把它简写，这是我自己写的读取。那这边是 client 端，我就一直接收，这是使用者的写入的。我先看一下那个读取的那个动作。读取是到这边，在这边啦。那真正的这前面是用 for 回圈一直在。为什么它不会卡这里？是因为它我用 go 方选方式做，所以它就不会那个程式不会阻塞，不会那个卡着，它因为变成另外一个那个执行序了。好，这边就是我接受读取，我读完取的时候，我就会显示这个东西。好，所以你看嘛，像这东西。我是不是你看嘛？我有些东西，像比如说你看上线人数啊，还有这个东西这几个，啊，不是我输入的，就是由这边接收的，有没有？它就印出来。那这边像这边的话啊，它的错误讯息比较特别。我刚刚不是有讲到那个，这个问题吗？你看网络的异常，这个比较有趣。你可以就是针对你那个东西写的比较仔细一点，然后做一些异常的判断，它是不是要整个程式要离开，还是继续产生一个新的连线，还是等待继续产生一个新的连线，就是来自于这边。因为我看到网上查那个资料的时候，看到人家是说你必须要针对它那个异常处理再去做处理，他们是这样写的。本来想说那个像那个其他语言，它应该要出现什么？我要用异常处理的时候，应该用 try， 本来是要这样子的。看起来它那个 go learn 它比较简单一点，用这样子，读取完错误的时候你自己再处理。嗯，这个蛮奇特的，蛮奇特的，反正就这样用了。好，接下来我们下一个。讲可爱小，越小一点了，有点难打个出来。好，刚才段的这程式的话，就它是在这里。好，我们来讲解一下哈。这前面是宣告哈，然后我就告诉使用者界面嘛，这边嘛哈，我把它拉下来，你看有没有？这边你有没有看到这个？然后就是这个，然后接下来就是使用者这边嘛，等待输入。就是这个用户名称嘛，等待输入，输入完的时候，我先判断它是不是有异常中断，因为有的时候它你输入的时候根本不知道打什么东西，它就异常中断了。其实啊，你还可以针对这个它的错误的东西啊，再写比较多一点，它是不是它是什么怎样的状态之下中断的？好，那如果它打 QUIT 的，我就离开。是，你有没有看到？假设他这个东西输入的时候打 QIT， 我就离开了。
这段程式不要管它，因为我这个没有作用的，然后告诉使用者我就离开了。如果不是的话，我就继续做这个动作，然后我就告诉那个 server 谁进来了，然后这时候这个他就叫谁进来的时候，为什么他变成下一段会变成欢迎 Eric？ 那是因为那个有一个勾方权 read 那边他是自己执行的，所以他是读取的，所以他是平行的。但是因为你是写入那个 command 的这个视窗，所以看起来好像是同行的。他有时候那就看你的执行的话，他如果快的话可能会先列出这个先哦，不会，因为我这边的话，我这边是全部都是 read， 所以他那边的话，除非你这边我写入完之后，我这边又再加入一个东西，那有可能这个欢迎这个读取的时候，有可能我在我的上面，我这是这样子的讲法，因为它前后的话不用管它，先暂时不用那个，这是程式的逻辑，我们可以慢慢去修正它。好，接下来是送出那个使用者清单，然后这是指令说明，有没有看到这边的指令说明有没有？好，因为这边假设这边的话，这个网络的话，它不是即时性的啦，它只是它可能会有一些延迟，所以它 Eric 不一定会跑到这上面来。好，欢迎 Eric， 我刚才讲的是这个动作啦，有可能它会在我这个指令说明的上方。就看他那个我传给 server 的时候，他回应的时候速度是不是快过于我自己本机的电脑，这有可能快哦，除非你本机的电脑慢。好，接下来我再讲解这 for 哦，这是 for 回圈里面。好，因为我刚才讲已经我登录了嘛，我就开始就是我重复的在可能我也会发送讯息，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我要看说我发什么，发射我要送什么东西指令的时候，我要看假设我前面的是我如果不是如果是对，我如果是 QIT 我就离开，有没有？我就直接离开有没有？我就告诉他 server 我离开了哦，有没有？因为这一段程式嘛，我就离开了，然后这个是我是告诉那个可爱 server 我要清单，嗯，这样弄一下电。然后接下来那个讯息的话这个是其他，我就是说我组合讯息有一二三，少掉一个吧。等我一下哦，因为我发觉到这个东西好像怪了，我不是四个吗？糟糕了，想睡觉了。哎呀，第一个，第二个。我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的。因为我这个输入的这个地方的话啊，它这个有没有？我可能是
假如 我手动输入的话，我是 AL 对不对？这个东西，然后我想说，好吧，这样子好了。然后我的讯息可能是 NSG 等于这个，然后那实际的讯息应该是这样子 ，user one to 了，冒号 NSG 其实是就是上就是这一段嘛，它内容是这个嘛，其实组合起来是 AL 冒号好啊，所以才是这样子的，所以是这样子，我想说奇怪了，所以自己写的有时候都会忘记的，好。大致上的话，我就讲解到那个 CLI 端是这样子的。好，因为我不是专业的那个 YouTuber， 我只是我自己的一个讲解的，把它总合起来，以后将来再看一下，说我到底讲了哪一些，做了哪些东西，然后再来自己对自己再加强一点。其实激励啊，那顺便也给大家知道一下，说有这样的东西。没关系，就大家可以拿这个范例去改一改，然后有问题的时候再来询问我。好，我就讲解到这里啊、哦。